存伏龙凤雏二者。火烧赤壁之后，诸葛亮设下计谋，巧夺东吴战果，袭取荆襄，占领南郡，令东吴空损兵马钱粮，却一无所获。刘备自举兵以来，或颠沛流离，或寄人篱下，而今一旦有了安身之处，正犹如困龙得水，心中自然十分欢喜，更召众人商议，欲图久远之计。时有贤士白眉马良献策，南征四郡，广收钱粮，以为保守荆襄之计。备久闻先生大名，今得会顾，启先生不吝赐教，开备于鲁。以某观之，荆襄四面受敌之地，恐不可久守，可令公子刘琦于此养病，招遇旧人以守之，就表奏公子为荆州刺史，以安民心，然后南征武陵、长沙、贵阳、零陵四郡，积收钱粮以为根本，此久远之计也。先生之言顿开茅塞，可即日商议起兵南征四郡。诸葛军师外出将归，当已到城外，谁人前往接应？
有一计可使人藏于此车中，佯称献礼于武陵太守金玄，待尽其身出而杀之，可不战而得武陵也。然不可以军事随行，彼心若疑，计不成矣。启禀将军，刘备遣使献礼，已向武陵而来。刘备新得荆襄，兵弱将少，人心未稳，欲结好与我以为助也。有何吩咐？行程慢，行程慢，明白，是。使者至矣。金玄已死，汝等还不早降？我等愿降。凌凌军力不足，可用云梯速攻而取之。末将听命，请吩咐。主公放心。将军，正在候命。领命。听候调遣。听候调遣。听候调遣。吩咐，主公放心。主公放心。听候调遣，遵令。主公放心。
贵阳陈应欲投奔主公，未得其便，主公若亲往睡之，必得其相助。汉室倾颓，奸臣窃命，背不量力，欲伸大义与天下，望得将军相助。久闻刘禹州汉室宗亲，仁义不逾四海，吾愿效犬马之劳。贵阳多有工兵把守，不可强取，可用投石车攻之。请下令，得令。请下令，得令。请下令，请下令。请吩咐，请吩咐。某愿领本部军马前取长沙，斩黄忠、韩玄之首，现来麾下。请吩咐，主公放心。主公放心。主公放心。我将后命。我将后命。末将得令，末将候命，请吩咐。主公放心，主公放心，主公放心，听候调遣。请下令，等候调遣，遵将命。等候调令，下令，下令，下令。
愿为民工效力，末将听命。
随将军以随英雄之志。将军放心，请给指示，马上到，请指派。等候调遣，谨遵命令。某愿以诚相投，助明主成王霸业。公乃当世之人杰，为公效力，承某所愿也。
末将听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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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末将听命。
末将遵命，末将遵命，末将遵命。丈夫生事，当代七尺之剑，一生天子之阶，今天意垂恩，无志必碎。
主公效力，将兵讨贼，临阵杀敌。将军放心。末将听命。末将听命。请指派。某一时大意，遂为庶子所欺，此仇岂可不报？末将听命。末将听命。末将听命。末将听命，末将听命。将军放心。请指派，明白。请指派。是明白。
鸣而投，欲与明主共谋社稷。末将听命。末将遵命。末将听命。末将听命。末将遵命。末将听命。末将遵命。请审判，明白是。
明白了。请指派，请指派，请指派，是明白，是明白。Thank you.
是。请下令。得令。吾愿跟随将军，以遂英雄之志。主公放心。末将听命，末将听命，末将遵令，末将听命，末将听命，末将遵令，末将听命，末将听命。Thank you.
末将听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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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末将听命。Thank you.
末将听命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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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ove!